大家好，我是秀厨娘。今天我用这盘小鱼给老公做一道下酒菜，一起来看看吧。这是一种小干鱼，别看它个头小，但是呢，特别的好吃。准备点姜丝儿，拍几瓣大蒜，剁成蒜粒儿，把几个干辣椒切碎，切点香葱备用。热锅多加一些油。热锅凉油，放入准备好的辣椒、蒜末和姜丝炒香，翻炒一下。炒香后放入小鱼，翻炒。小鱼变色以后，放入适量的盐，因为这是淡水里边的鱼，没有咸味儿。再次翻炒均匀。关火，装盘后撒点香葱和辣椒，点缀增香。一道香辣下饭的下酒菜就做好了。我是秀厨娘，喜欢我分享的美食就帮我转发吧，谢谢大家，明天见。